哎呦，这么大一块呀！慢慢吃啊。嘿，啊，吃瓜呀，这一盘都得吃完了，不是，吃两块吧，一块吃半两两块。块。呵，好像老在吃东西，一会儿吃饭，一会儿喝奶，一会是儿吃啊，水果，不停的在吃东西。哎呦，那么大块在嘴里，没行事没吗？事，咽得下，咽得下去啊？所以有白天忙嘛，闲不下来，是啊，不停的在吃东西，感觉不停的在给你准备吃的。估计吃的太多了，要，那胆子就掉了，是不是偷了他吧？咬的太多，一啃一下别一咬下这么咬大那一么块，多，这么大块挺实给他在。少咬一点儿。你别咬下咬那么多，呦呦呦，还能咬下去哈？但是那个呦呦，它知道掉了，找去了，找去了。春水里啊，啊，还要马上要拿来。嗯。吃完了吗？高兴了。哎呦呵，咬那么大口啊，怎么嚼下去的呀？嗯，咽下去啊！哎呦，这东西，哎呦呦，少咬点儿，一会儿，嗯，少咬点儿，嗯。你能逗人呢你，赶紧吃吧。再吃。挺高兴哈、啊，一吃高兴。哟，一高兴了就在一块晃哈、啊，一高兴就摇晃，哇哈，一高兴就摇晃。咬多了咽不下去了吧？多嚼会儿啊！还得嚼呢，自己嚼，知道嚼呢。你吃瓜，爸，你坐这儿吃吧。那边这边是常温的，我再把那包弄了，那边是凉的。嘿，它就用牙根，它也能咬下去。这个是这水果，就两颗牙。哎，开始嚷的猫猫了哈，嚷猫猫啊，它也想来吃的，是不是啊？太大一块了，哎呦，还要呢。
呵，它能咬下去那么大块，能嚼烂哈？嗯。牙根也能嚼东西。嗯。Yeah.